五味第五十六，这一篇论述了五味与五脏的对应关系，还包括与五谷、五菜、五果、五畜之类的对应。乍一看，这一篇似乎就是简单的五行归类和治疗应用，似乎列一个表就可以概括了。但在列举了这些归类以后，这篇又讲到了五脏，针对五脏的不同病变，讲了适应变化的不同用法。这是这一篇的关键。皇帝曰：“愿闻谷气有五味，其入五脏，分别奈何？”伯告曰：胃者，五脏六腑之海也。水谷皆入于胃，五脏六腑皆摒弃于胃。五味各走其所喜，谷味酸，先走肝；谷味苦，先走心；谷味甘，先走脾；谷味辛，先走肺；谷味咸，先走肾。谷气津液以行，营卫大通，乃化糟粕，以次传下。皇帝曰：愿闻谷气有五味，其入五脏，分别奈何？不同味道的食物，吃到里面以后，归属到不同的脏，怎么分别？伯告曰：胃者，五脏六腑之海也。水谷皆入于胃，五脏六腑皆摒弃于胃。胃为四海之一的水谷之海，吃的一切水谷全到胃里去。胃是五谷之海，也叫五脏六腑之海。不是五脏六腑入胃，而是五脏六腑摒弃于胃。通过胃吸纳进一切东西以后，再分布到五脏六腑去。五味各走其所喜，谷味酸，先走肝；谷味苦，先走心；谷味甘，先走脾；谷味辛，先走肺；谷味咸，先走肾。这就是五行归类，酸苦甘辛咸分别对应肝、心、脾、肺、肾。谷气津液以行，营卫大通，乃化糟粕，以次传下。胃把谷气和津液、水分都吸收进脉管里了，营气、胃气通了。营卫之气运行，人的胃肠也在运动。胃肠本身也需要营卫津液的营养，然后再将它继续消化、吸收，化为糟粕，传下去了。这说的是消化吸收过程。下面详细讲营卫怎么运行。皇帝曰：营卫之行奈何？伯高曰：谷始入于胃，其精微者，先出于胃之两焦，以盖五脏，别出两行，营卫之道。其大气之团而不行者，积于胸中，命曰气海；出于肺，循咽喉，故呼则出，吸则入。天地之精气，其大数常出三入一，故谷不入，半日则气衰，一日则气少矣。皇帝曰：营卫之行奈何？营气、胃气是怎么运行的？伯告曰：谷始入于胃，其精微者，先出于胃之两焦，以盖五脏，别出两行，营卫之道。胃之两焦应该是中上二焦，下焦是行水气的。其大气之团而不行者，积于胸中，命曰气海。营卫之气一部分是积在胸中的，叫团而不行。出于肺，循咽喉，故呼则出，吸则入。这里比腹肺的功能随着呼吸出入。天地之精气，其大数常出三入一，故谷不入，半日则气衰，一日则气少矣。什么叫出三入一？有多种解释方法，有的人说是天地精气出来三分，入了一分，这样的解释不够落实，不明所以。我的考虑是，人往外出气的方式有三个，一个是排便，一个是排尿，一个是呼气。而入的途径只有一个，口，就是从嘴里入。进水进谷，从一个管道下去。人消耗的量和出入的量有个平衡，胃里本来存着一定的容量，等这些东西消化尽了，人就死了。皇帝曰：谷之五味，可得闻乎？伯高曰：请进言之。五谷，糠米甘，麻酸，大豆咸，麦苦，黄薯辛。五果，枣甘，李酸，栗咸，杏苦，桃辛。五畜，牛肝，犬酸，猪咸，羊苦，鸡辛。五菜，葵甘，韭酸，藿咸，蟹苦，葱辛。皇帝曰：谷之五味，可得闻乎？后来的中医基础理论之五行的归类没有这么详细，这个内容在《素问》中谈的比较多，个别地方还有不同的归类方法，但基本的性味上是没什么区别的。举例用典型的五谷，实际上谷的类很多，这里言五谷。伯告曰：请进言之。五谷，糠米甘麻酸。糠现在多称为精米，说文解字上对这个字列有两个读音，抗音或更音，现在没有这种叫法。麻，麻子仁，现在也不作为谷来吃了，过去当作食品吃。陕西有的地方叫吃麻子，当零食，像吃瓜子那么吃。广西有个长寿之乡，百岁老人比例高，那地方都用麻子仁熬粥当饭来吃。现在说麻子仁含有亚麻酸，不饱和脂肪酸，说吃了后有抗动脉硬化，防衰老，防冠心病，防脑血栓作用，所以人就长寿了。
麻的产量现在很低，为什么还当成饭来吃呢？当粮食吃肯定是不行的，它是一个副产品。麻本身是一个重要的纺织原料，种麻取麻，搓了做线，编制麻袋用。过去革和麻都是重要的纤维，现在有麻布衣服，但是是精纺的了。有了化工，这些植物都不作为主要纺织物了。现在都种植高产量的农作物，在偏远地区可能还有麻的种植。大豆藓、麦苦、黄薯心。黄薯是稻谷的一种，就是扫土炕的小肘那种植物，米粒比较大一些，又黄又黏，市面上有卖的。山东本地的黄酒就是用那种原料做的，蒸年糕都可以用它。这五种谷物在现在都可以找到，五果、枣干、李酸、栗咸、杏苦、桃心，这些与现在的叫法没什么区别。五畜、牛肝、犬酸、猪咸、羊苦、鸡心，这些也没什么可疑问的。五菜、葵干、韭酸、藿咸、蟹苦、葱心，五菜考证起来就困难些了。葵，乐府诗歌中有青青园中葵，在宋朝有记载说用葵做汤，鲜美可爱，颜色很好看。我看过一篇考证，说葵在饥荒的时候可以当饭来用。葵无论在什么时候种上，都是防止灾年用的。据说到明朝，这个菜就不作为主要的食物了。最终这个结论说葵就是现在说的苋菜，可以做菜，也可以当饭，纤维很多，可以充饥。苋菜中有一种红苋菜，用它来做汤，汤呈现的是像高锰酸钾消毒水一样的颜色，苋菜呈粉红色，像莲花瓣，特别好看。所以宋朝提到他说鲜美可爱。苋菜很滑，口感也好，炒了吃也行。本地有人苋菜、猪苋菜。本草纲目上记载着五种苋菜，如牛苋菜等，本地叫牛苋苋。过去称老百姓为离苋之口，老百姓只能吃菜。粮食都供给王公大臣吃了。这个菜从春天发苗开始可以吃到秋天，打了头以后把嫩的采下来，分叉后可以再采。它结的种子很小，荒地、野地都可以长。韭菜在有些国家是不吃的，韭菜有一定的地域性。或广雅是草豆角味之夹，其叶味之祸。现今吃的豌豆苗就是。蟹指的是蒜还是蟹白？蟹白就是小的蒜头。历史上物种的命名有时间、地域性的演变。现在这个也不作为通常菜用，人们也不提了。葱在山东有种植地，很普通了，腥味也容易理解。现在说的蟹白，叶像小葱，地下的鳞茎部分像蒜。当时常用的菜，现在可能成为不太用的品种了。现在好多菜的品种是外来品种，原来在中原地区是没有的。像水果中的西瓜，汉朝才有；地瓜，明朝才有；油菜、菜花，我小的时候在本地都没有。食物的品类在流通方便的时代也是在变的。当然我们可以参考这个意思，根据这个味道也可以推测出来品种。这是典型的用当时最常用的五种菜举例。这就是五行归类。五色，黄色宜甘，青色宜酸，黑色宜咸，赤色宜苦，白色宜辛。凡此五者，各有所宜。五宜所言五色者，脾病者宜食糠米饭、牛肉、枣、葵。心病者宜食麦、羊肉、杏、蟹。肾病者宜食大豆黄卷、猪肉、栗、藿。肝病者宜食麻、犬肉、梨、酒。肺病者宜食黄薯、鸡肉、桃、葱。这五色是指人的面色，通过看人的面色判断脏器的情况。黄色宜肝，面黄的人适合吃甜的。典型的治疗虚劳面黄的汤剂是小建中汤，本身加了一汤。青色宜酸，芍药甘草汤就是酸的。黑色宜咸，赤色宜苦，白色宜辛。凡此五者，各有所宜。什么样的面色应该用什么样的味道？后面有一个解释。五宜所言五色者，脾病者宜食糠米饭、牛肉、枣、葵；心病者宜食麦、羊肉、杏、蟹；肾病者宜食大豆黄卷、猪肉、栗、藿；肝病者宜食麻、犬肉、梨、酒；肺病者宜食黄薯、鸡肉、桃、葱。黄色者就是有脾病的人，就得吃甘味的饭、肉、果、菜。下面的心、肾、肝、肺病格式一样。这说的是五色所宜，是一个方面，第二个方面说的是五进。五进，肝病进心，心病进咸，脾病进酸，肾病进肝，肺病进苦。五进，即五行中克我的一行，在算卦上叫仇家官鬼，是制约自己的。这里的五行比较明确，为克病的是禁忌的。
肝色青，宜食肝糠米饭、牛肉、枣、葵皆肝。心色赤，宜食酸、犬肉、麻、梨、酒皆酸。脾色黄，宜食咸、大豆、猪肉、栗或皆咸。肺色白，宜食苦、麦、羊肉、杏、蟹皆苦。肾色黑，宜食辛、黄薯、鸡肉、桃、葱皆辛。最后讲宜食。肝色青为什么宜食肝？素问上说肝苦急，食肝宜缓之。在金匮要略中称，见肝之病，知肝传脾，当先食脾。就是致用我克的。我克的是宜食的。克我的是进食的。结合前一篇说的上工治胃病，肝病者宜食肝，就是先治脾。心病者宜食酸，从性质来说，心苦缓，食酸宜敛之。从五行来说，是补气木。从辅行诀看，有说酸属金，那么火克金，食酸补气不足，这个可参考。脾黄是咸和肝清，食肝里同，补其所克者。肺白是苦，苦能坚。从五味五行补泻看，则同上面所说肺病忌苦相反。肾黑食辛和心赤食酸，可以共同看成是补其母。这一段对五脏宜食分别讲三个方面：一是补其所剩，防止克伐过度；二是虚则补其母；三是治其盛。看似不系统，但是从三方面讲了临床的治疗或调养的方法，要注意从这三个角度量其虚实盛衰，采用相应的性味补泻，这具有实际的临床意义。